锵锵锵锵，小哥哥，是你把我推出来的吗？不要害怕呀，我是我在跟你说话呢。我就是你刚才堆出来的雪人呀。今天是我的生日，生下来能这么帅气，真是幸福呀。评选世界第一帅气雪人的2020最佳雪人奖。假如真有这种奖的话，我觉得自己能评个好名次呢。虽然我平时很酷，但现在已经压抑不住对你火热的感谢之情了。我这高兴的眼睛旁边的雪都要化掉了。今天是我值得纪念的生日，谢谢你啊。不过麻烦不要在蛋糕上插蜡烛。又是你吗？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我就会这样说话了呢。要是你能以我为契机喜欢上冬天的话，那就太让我高兴了。明天你也会来看我吧，拉钩。那个，你说夏天是什么样的呀？听人说，那是个一点雪都没有的炎热季节。无论什么事都是人生经验，哪怕一天也好，真想过过看夏天呀。我原本松软的身体，今天也冻得硬邦邦了。你想的话，也可以抱我一下哦。呀，今天你也来啦？发现了吗？我的身材变得有点苗条起来了呢。不过也不知道能不能把这叫做瘦下来了。在我融化之前，把这个收下吧。这是大雪花，把它当作我，好好珍惜吧。开玩笑的啦，随你喜欢，拿来干什么都行。如果能被大家炙热的视线所融化，那也是身为雪人的本愿啦。你问我如果还有下次重生的机会，我呀，我还想要做现在的自己。虽然在化成这样子以前，早知道就买个冰箱的。再见了，也许会等不到和你说再见的时候，我就提前对你说了，再见了。